好，和余生，我们先不管它，先处理看这个金者。金者，我们一般的理解，大家读文言文的形成的语感，那么都是现在。实际上，关于这个字，许慎解释是说金是事实也。 所谓事实，就是当下说话人所在的这个时间段，叫做今。段义台注说：“今者对古之称，今跟古是一对相对的概念。古不以其时，今亦不以其时。” 所谓不以其时，就是不是指某个特定的时间段，它只是一个相对的概念，因此它没有一个确定的长短。既然古不以其时，那么当然这个今也就不以其时。所以。 在古书里面，云事实者，如言目前，就是近来围绕说话人所说话的时候这段时间，从某段时间到现在，都可以用今者去统称。所以这个今者应该是，目前、最近、近来。 现在都可以根据不同的语境，我们才能够确定它相当于现代汉语的哪个词。这样来说的话，古代汉语的这个今所指称的范围比现代汉语要宽泛，所以这个问题大家要注意。好，这是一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就是。 稍一事实，这个意是更加的意思。稍是这个意是渐渐的意思，稍是稍微的意思。这样两个副词同时修饰这个事实，按照现代汉语的表达习惯，应该是把这个渐渐放在前面。 把表程度的这个"稍"放在后面，古代汉语跟现代汉语的表达习惯正好是相反的。这个"意"字，大家从字形上可以看出来，就是由水从器皿里面溢出来了。 所以这个字的本意应该是，这个字应该是它的本字，这是一个后起字，这个"意"是一个后起字。从这个水溢出器皿，引申出逐渐的意思，表示逐渐的意思。上古汉语还有一个。 更常见的副词就是用这个"稍"。上古汉语的这个"稍"，不做程度小的意思讲，都是表示逐渐、渐渐的意思。那么表示这个稍微程度小，一般都要用这个"稍"。好，这是稍意事实。最后我们来看这个。 和余身，和余身比较难理解，课本上注释也有点强为之解，说对于身体安适舒服。
也就是身体感到安适舒服。但是从对于身体这个安适舒服到身体感到安适舒服是怎么过来的，我们不得而知，这有点强为之解。那么马王堆汉墓帛书里面这一句是至于身也，至于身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知道这个至和这个知是古今字的关系，这两个字在文献当中经常混用或者说通用。汉代杨雄的方言里面解释这个知字的时候说，这个知欲也，杨雄卷这个方言卷三里面明确的说，这知是欲也，难处并欲者或谓之知。病愈这种状况可以叫做知。因此至于身就是身体慢慢的就恢复了，也就是说不愈时这种状况慢慢就消除了，这种病症慢慢消除了。我们知道这个难处是长江中下游地区，这个赵国在杨雄方言里面有时候也跟这个南楚的很多语言现象是相同的。好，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这个屠龙的这番话，说得很有艺术性。他先说自己也是殊不欲食，这跟赵太后的病症是相同的。然后他就讲自己是怎么做的，最后取得了什么样的效果。如果我们一般人说这番话的时候，有可能会这个赵太后，您既然每天光靠喝点粥，食欲差到这种程度，那您应该每天去散散步啊。如果是能够每天日三四里，最后一定会稍易适食。这是给对方明确的建议。但是在很多情况下，我们虽然是建议对方，但是角度却是从自身来讲，就是我是怎么做的，我有什么样的取得了什么样的效果，并没有给对方直接的建议，这个时候对方就更容易接受。所以这样的一种谈话的角度值得我们注意。太后曰，老妇不能，我啊做不到，每天走三四里累死了。这个说完这番话，太后脸上的这个颜色就稍微和缓了。好，这是第二段，这个写屠龙拜见赵太后。这个当然赵太后听到侍者通报以后，肯定以为屠龙又是来劝自己让长安君做人质的，因此就一腔怒气的等候着。没想到屠龙来了以后见面聊起了天，主要是谈一些这个老年人最关心的身体健康方面的问题。
那么，这样的话题当然跟长君做人质毫无关系，因此，赵太后的脸色就和缓下来了。所以，触龙第一步已经成功了，也就是说，让这个赵太后放松了神经。原来赵太后的神经是紧绷着，现在已经这个脸色实际上是心理状况的一种表现。这样就把这个谈话的僵局打破了，所以下面，触龙就需要引出这个主要话题了，也就是让长安君做人质。我们看一下，触龙是用怎么样的方式引出这个主要话题。左氏公公就说：“我的儿子舒淇。”我的儿子舒淇见西是对别人谦称自己的儿子，那么这个西是从萧西的西，萧西就是这个萧王和成长，引申出子西的意思，年龄最小，少和小本在甲骨文里面本就是一个字。不孝，这个不成器，而我啊，日渐的衰老了，自己私心里面很喜欢他，爱便是怜，怜便是爱，这个怜不是可怜的意思，就是爱怜的意思，希望令之使他有机会能够补黑衣之术，就是到王宫里面去这个做一个卫士，黑衣卫士，用补黑衣之术当然是谦辞，而为王宫来保卫王宫。这个墨子是这个也是一个谦辞，是犯死罪的意思。墨子就是媚死，以文就是拿这件事情文太后，报告给太后，用这件事情报告给太后。好，这是触龙提出了自己的儿子的工作问题，想给解决儿子的这个就业。太后就说：“好吧，那么诺本来就是答应对方，前面加上一个敬，这是这个表敬的形式。到这个地方加一个句号，然后下面年几何以年龄多大了，下面这句话很重要，因为在前面的对话过程当中，我们看一直是这个太后非常被动的这个回答或者是回应触龙的话题，但是现在赵太后居然主动的提出问题了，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想见赵太后的这个脸色就更加松弛了，更加和缓了。触龙回答说：“15岁了，虽然年龄还小，但是我还是希望。”赶在自己没死之前把它托付给您。这里面田沟壑是对自己死的一个谦称，古代不同人的死亡都有不同的这个表述形式，
何孟曰先生曾经做过统计，说汉语当中表示死亡的词汇一共有130多个。上古汉语当中，我们看到这个如果是君主死，叫公车阉驾，阉就是晚，公。 这个君主乘的车子应该在大臣早朝的时候来到宫殿上，但是如果这天君主的车子没有出现，那就意味着君主出了问题了。如果是对大臣的死亡，因为范雎当时是秦国大臣，叫做捐馆舍。 自己本来住的房子现在不用了，把它，让给别人住了。对，捐馆舍也是死亡的，避讳的说法。那么，使臣，这是对自己的谦称。这个田沟壑。 那是，当然是地官位比较低的普通人的死亡，叫做田沟壑。好，这是关于田沟壑的含义。这个托付的托，大家注意是从言字旁。另外还有一个从提手旁的托是。 宋代出现的这个托就是，托付的意思。托付当然是用语言来表示，把某件事情托付给某个人去做，这叫做托。那么这个托呢，是用手托起某个物体的意思。所以这是两个字。